車發動機壞了，但是小刁師傅他不会修，所以就放着等我回来。打開機蓋開始拆發動機，休息了半個月，身體也恢復的差不多了。打開看一下是哪裡的問題，然後把缸蓋抬下來。有2個气缸燃燒不好，烧機油，气门發黑。再檢查一下缸套，有一點點拉缸了。先把發動機和變速箱分開，然後把油底殼拆掉。出來看，問題找到了。3缸的粘桿是晃不動的，2缸的粘桿間隙很大。把粘桿拆掉，取出小網，小網磨損很嚴重，都起槽了。現在把活塞捅出來看一下。这個活塞也受傷了。3缸和4缸的活塞環都是口對口，所以燒機油。曲軸也壞了。它這個發動機問題還挺嚴重的。